陈强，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天是2021年2月4号。我们今天的节目呢，我们首先从中共它开始查处一个叫人人字幕组，这个呢，在互联网上面呢，现在引起大家呢非常多的关注。这个人人字幕组为什么被查处呢？本来人人字幕组它仅仅是一帮年轻人，他们组织了这么一个字幕组呢，把很多国外的优秀的文学作品、影视作品，尤其是海外很多知名高校这个学校里面老师讲座的这些教学内容，把它呢加上字幕以后，在中国大陆在互联网上传播，目的就是什么？促进中国民众他们能够接触到国外的各种教育和文化，尤其是顶尖大学，就是全球顶尖大学，很多教授他们在课堂里面教授研究生、教授本科生的这些教学内容。人人字幕组通过自己辛勤的翻译加上字幕以后，然后最终呢，让这些字幕呢，让很多普通的中国民众，他们呢可以讲叫无偿的得到了这些知识，得到了这些结果。也就是说，优秀的海外影视作品以及海外这些知名教授他们的课堂教学的这些教学的精品内容，通过人人字幕组就让中国很多年轻人、很多求学的朋友就得到了这么一个机会这些都是这个人人字幕组做出的一种无偿奉献。所以说，当时人人字幕组在中国大陆出现的时候，人民日报也就是中共的官媒还是大家赞赏的。10年前，中共的官媒人民日报，它直接称人人字幕组是网络时代的知识布道者，也就是说，他们对人人字幕组推出的这种方式，给中国境内这些普通的百姓，给他们带来了这些优秀的影视作品，带来了优秀的这个高校教授的这些课堂教学的这些教学内容，这些教学知识，是促进中国的文化教育发展，是促进中国的年轻人他们可以通过这个方面吸取知识，是完全是推动社会进步的。但是呢，10年以后，人人字幕组成了什么？人人字幕组现在已经被上海警方打击，把他们定为特大跨省侵犯影视作品著作权案的犯罪嫌疑人。然后上海警方就一举破获什么人人字幕组，抓捕了14个嫌疑人，起获了1600万资金。这个人人字幕组说他们一共有800万会员，说是人人字幕组是通过会员交费，通过会员费来牟利的。我就不懂了，1600万块钱，800万个会员，那每个会员才出了2块钱出了2块钱的这个会员能谋到利吗？那么人人字幕组在全国那么多网络上投入那么多翻译，要建立那么多服务器，要保证所有在这个网站上面下载的所有的影视节目和国外这些优秀的教授，这些大学里面精英他们课堂教学的内容，这需要庞大的一个支出的，一人2块钱，这还叫牟利吗？所以说我就不懂了，中共警方你要打击他的目的是什么？那很快我们就应该能够从这个里面看出他的端倪。他打击他主要是认为他第一个会员数量重大，800万会员800万会员是一个很庞大的组织共产党特别怕一个组织、一个协会或者是一个网络群体，他的会员能达到800上千万，就是这些人，他实际上是中共特别怕成为一个反对中共的力量800万会员这个数量是很大的，再发展下去就上千万了。所以说，主要是第一是会员数量巨大，第二个是什么？传播海外的影视作品。那海外的影视作品肯定有很多都是跟中共的价值观不一样的因为海外很多优秀的影视作品，他们宣传的这些主题内容很多都是跟保护人权、保护每个人互相尊重、捍卫国家自由，然后反对专制、反对强权的这些影视作品它才有生命力所以说，人人字幕组它传播的很多海外的影视作品，包括一些奥斯卡获奖的作品，它显然是弘扬人权的，是支持人权的，是反对专制的。所以说这些作品中共能允许的，它随随便便在中国大陆传播更何况海外那些顶尖知名高校教授，他们在课堂里面教学的内容，虽然这些教学内容非常精彩，但是每一个教授他们在表达自己观念的时候，肯定是首先是保障人的尊严的，是在维护个体的尊严，保障私有财产，保障人类互相尊重的基础上，歌颂人权的伟大，然后反对专制，反对强权。这毫无疑问来讲就触动了中共的神经了所以中共他莫名其妙突然去抓捕人家人人字幕组，把这些人统统告上审判的，以他们什么特大跨省侵犯影视作品著作权案。那中国侵犯著作权案的事情哪天不再发生哪个网站你找不到有侵犯著作权案的？那腾讯阿里巴巴、京东这些网站上面，你哪一天找不到侵犯著作权案的事呢？为什么你这些没去打击，你要去拿人家人人字幕组开刀呢？
毫无疑问来讲，就是人人字幕组触痛了中共的神经嘛。所以中共现在呢，它是非常紧张的，它绝对不能允许民间有这种抱团抱伙，民间组成一个组织机构，这种组织机构哪怕是以会员制，是搞一个文学作品，搞一个影视作品，搞一个课堂教学内容的，中共都不允许，因为中共不允许你们任何一个单位、任何一个组织、任何一个不是中共主导的组织，你们能够做大做强，你们能拥有庞大的会员体系，你们这个里面有强大的这个资金，中共是绝对不允许的。所以说他感觉到人人字幕组做大了，那么经过10年他们已经完全做大了，所以中共决定把它打击掉。这就是中共对国内对于任何中共感觉到有一点点苗头，也就是对他的维稳体系、对中共的专政体系有一点点妨碍，或者是有可能成为妨碍的因素，就要坚决打击掉。这就是中共的专制强权。而他把这种专制强权呢，现在向全世界推广，也就是说，中共在这么多年跟海外打交道的过程中，无论是对欧洲还是对美国，他都不断的用他的红色意识形态渗透，然后把他大量的这个年轻人派到海外去，把这些人在海外培养成小粉红，培养成战狼。这些人在海外盗窃了先进的西方技术以后，然后拿回国内以后呢，中共呢就给他们一些奖励，鼓励他们到海外去盗窃、去偷窃，然后呢壮大中国自己的产业。在这种情况下，给这些小粉红、给这些战狼们呢冠上呢你们是爱国的称号。所以说，打着爱国的旗号，这些人在海外是无法无天的。这几年川普总统执政的过程中，严厉打击了中共派到海外渗透的各类人士，包括像唐娟这种军人，以学者的身份渗透到美国去的，也打击了很多所谓前人学者，更多的是拒绝了很多中国到美国企图盗窃美国知识产权的很多人的留学生的签证，然后对中共在美国渗透的各种新闻机构、官办机构，把它列为海外代理人，对他们呢进行打击，对他们的记者的数量进行严格的控制，把很多人的签证都给他吊销了。这是川普总统在位时候，尤其是蓬佩奥国务卿，他呢大力推行对中共打击的战略，他把中共视为美国最大的威胁，把中共视为美国第一敌人。所以蓬佩奥对中共的打击就让中共气急败坏啊，一直是想去修理蓬佩奥，但是不敢啊，因为蓬佩奥在任的时候，你修理了蓬佩奥，美国会出台对中共更大的打击啊。他们就熬到了拜登上台那一天。拜登上台那一天，他们宣布了对28名川普总统前内阁的高级官员进行制裁，那么排在第一位的就是蓬佩奥。你对蓬佩奥的制裁有用吗？蓬佩奥家里面没有任何人在你中国，你对蓬佩奥什么限制中国的签证了，对中国不可以投资了，人家没有任何一分钱在你中国投资，也没有任何一个家人在你中国。说真话，你对蓬佩奥的打击就是对空气放炮，但是中共打击蓬佩奥是有中共的目的的，蓬佩奥看得也很清楚。蓬佩奥在今天就专门发布了一个推文，他这个推文上面明确谈到制裁这件事，他就说中共制裁我本人是为了向新政府传递一个信息，就说如果你敢捍卫美国人民和保护他们的主权与自由，我们就会教训你本人。我希望呢，没有任何人能够随便接受中共的这种行为，我们必须要坚强，美国人民也期待必须如此。这是蓬佩奥他自己发推文，对他自己本人被中共制裁表达他的态度。那么中共在一边制裁着蓬佩奥，一边呢对香港呢又拿着香港再次呢对英国进行威胁，取消英国决定了给香港300万人的 BNO 护照的这个护照的合法权，就是中共宣布英国所颁发给香港民众的 BNO 护照在香港呢是不予以出关的，也就是你持这个护照，中共不承认，你没办法拿这个作为外交证件，作为护照证件可以进出关口。中共呢他就宣布他对英国进行了一个反制和威胁，而英国料你那一套嘛，所以英国现在对中共的打击的步伐已经逐步开始了。英国现在就宣布吊销中共央视在英国的广播执照，那么央视驻英国的所有的工作人员，很快呢他们的签证呢也会把他们注销。央视在英国可以讲叫劣迹斑斑的，前几年大家记不记得央视的记者叫孔玲玲，他大闹英国保守党的会议，在这个会议上面还出手打人，这都是央视他们在英国无法无天，他们觉得他们可以在英国可以像中国一样，所以呢这些战狼啊流氓啊，他们在英国呢大耍流氓的时候，他觉得人家英国人是绅士，不敢教训他。现在英国明确就说注销你央视在英国的广播执照，你所有央视派驻英国的这些工作人员都会注销你们签证，你们赶紧回去。也就是英国对你中国限制 BNO 护照以后，英国再次出击，也就是限制你中国，你的官媒、你的央视可以随意在英国开播你的这个大外宣，然后利用你的央视的这个媒体对英国人民洗脑，对英国广大的华人民众洗脑。也就是英国根本不跟你谈什么央视是中共的代理人，直接注销吊销你的执照，把
把你这个媒体赶出英国。不光是把央视从英国赶出去，同时英国宣布了对中国大陆到英国来留学的44个敏感科系，这44个专业他根本就不招收中国留学生，也就是中国学生到英国来留学，其中有44个比较敏感的，英国政府认为重要的，不允许中国留学生到英国来留学学习了。这就意味着大量的中国想派往英国的这些小粉红的留学生，他们想在这些敏感系科里面获得英国的科学尖端知识的这种机会就没有了，也就是英国人就限制你了。英国为什么要限制啊？这么多年来跟你中共关系一直是很好的，那不就是因为你不断地派人到人家那里去盗窃人家的先进科学技术，然后引起人家的极端反感以后，然后人家才做出这样的决定嘛？否则的话，本来是双方的一种教育交流，有什么必要限制你呢？现在英美都对中国大陆学生限制，那都是因为中国原来很多留学生在英国、在美国都干了这样的事啊。你们把人家的技术偷走了啊！现在中国那些发达的那些企业，哪个企业他们没有一些在欧美留学回来的，或者是从欧美带回来一些所谓先进科学技术啊？按照中共讲是叫报效祖国，对人家欧美来讲就是你盗窃了我们的技术。这也是川普总统在位的时候不断的要对知识产权被盗窃，要对你们进行打击，不就是这个道理吗？那么现在拜登接任了，拜登跟中共是什么？拜登跟中共肯定是勾兑哇！拜登要跟中共和好，拜登要跟中共去搞全球化，他当然不会打击中共。原来川普总统所实行的对中共的所有的政策，现在呢，拜登都要改变。根据美国媒体这2天大量的报道，都说是拜登是准备安排奥巴马的前白宫幕僚长，本人担任过前芝加哥市长的叫以曼纽，这个人呢可能成为驻华大使。这个人为什么拜登要让他担任驻华大使呢？这个人是因为他是典型的拥抱熊猫派。在2018年，就是川普总统对中国进行严厉的外贸打击的时候，这个人呢，他宣传反贸易战，然后他因为宣传反贸易战，他是拥抱熊猫派嘛，所以中共就非常的亲近他。王岐山亲自接见他，把他请到北京去。所以说呢，像这样的人才会被拜登呢把他任命为驻华大使，因为所有的驻华大使实际上就是帮助中共到美国来做说客的。前面一个驻华大使可能的人选，一直是拜登考虑的，准备安排驻华大使的，也是一个所谓熊猫派啊，就是迪士尼的 CEO 啊。这个人专门在挺港警，支持中国打击香港，支持国安法，他是坚决站在中国政府的一边的。所以说这些人，随便是这个原来迪士尼的 CEO，还是目前来讲准备考虑的奥巴马的这个前幕僚长，这个前芝加哥市长，这2个人他们都是拥抱熊猫派，都是中国人民的老朋友，都是中共长期在美国可以讲收买勾兑的，帮助中共在美国做说客的这么一种人物。这个人如果担任了美国驻华大使，你觉得他是在维护美国国家的利益呢，还是在把美国出卖给中国呢？这就不言而喻嘛，从他们自己过往的历史就可以看出来。那拜登为什么这样去做呢？实际上拜登执政我们大家已经看到了，他上台仅仅2个礼拜不到，签署了40-50个法令，所有的法令基本上都是废除了川普总统原来的美国优先，他优先考虑的反而是所谓的气候，而把美国国家的安全放到最后。那么最终什么？他搞的所谓气候，实际上是助长了中共的嚣张气焰。他安排的这个气候大使，就是原来奥巴马时期的国务卿叫克里。克里一边担任到美国国家气候大使的这个职务，一边坐着他的私人飞机在全球飞。他是什么气候大使啊？他首先是碳排放比任何人都多的人。有记者追问他，那你这个气候大使，你自己开着私人飞机到处跑的话，你这个碳排放怎么证明你这个气候大使啊？克里说，那没办法，这是我要战斗。所以说你看，政客永远有他的理由，也就是他所有的事都是让你老百姓去做的，你开车都不行，他开飞机是可以的。这就是民主党说一套做一套嘛。民主党这个纽约的议员叫 AOC 无耻到什么地步啊？ AOC 当时跟媒体绘声绘色地说，他1月6号的那天，暴徒们是如何闯进了他的办公室，面对死亡他是如何的躲进洗手间的。到了昨天，结果媒体把他完全揭穿，他根本就不在大楼里面，暴徒也根本没到达过他的这个楼层。上个礼拜他还污蔑说克鲁兹差点要杀了他。这个人我告诉你啊，他不简简单单是撒谎者，他撒谎面不改色心不跳，会编造一套根本不存在的谎言。这个人我觉得就是民主党最典型的代表，也就是有这种臆想症。实际上这个人应该去做精神鉴定。来自南卡州的众议员叫南希梅斯，
他说他的办公室和 IOC 的办公室只隔2个门，在他们走廊里面那一天根本就没来任何暴徒，从来没有任何暴徒闯到那个楼层 ，IOC 根本就不在这个办公室。现在媒体证实，他不但不在办公室，他根本就不在这座大楼里面，哪来的这个暴徒威胁他的生命啊？那么根本就没有 IOC 为什么要公然撒谎呢？这就是政客的表演了。政客他就会去故弄玄虚，去制造一套谎言，让你感觉到他当时处境是多么的危险，来对他威胁的暴徒多么凶恶。实际上呢，根本是子虚乌有。这就是什么？这就是社会主义的特征，也就是高层腐败，然后底层互害。也就是美国现在正在向南非、向委内瑞拉化发展。在这个方面，最简单的是南非嘛？南非本来也是发达国家哇，你愿意美国变成南非吗？南非自从曼德拉执政以后，南非就从整个非洲唯一的发达国家，把它堕落成什么？堕落成现在世界上是最落后、最贫穷，然后凶杀案最多、强奸案最多的一个非洲的一个垃圾国家了。曼德拉说句真话，大家都支持他的，因为曼德拉在追求民主坐了27年牢，全世界都支持他。尤其是在政治正确的情况下，一个黑人政治家能够在牢房里面不屈不挠的跟南非种族主义做斗争，那么全世界都在支持他。所以说，纳尔逊·曼德拉收获了全世界所有的民主方面英雄的桂冠，所有的奖项他都获得了。那么最终，曼德拉在全球国际对他的极高的呼声下，然后南非当时的这个总统叫德克勒克，是个白人总统，他呢做出了很大的让步，最终呢他把曼德拉呢释放出来，而且呢迎请曼德拉踏上南非的政治舞台。因此，诺贝尔和平奖在颁发给曼德拉的同时，也颁发给德克勒克。是德克勒克他做出的巨大的推动，才使曼德拉有了今天他的这个英雄的殊荣。但是有了英雄殊荣以后，治国就不是这么回事了。也就是曼德拉他可以当一个犯人，在犯人期间他去追求他的英雄梦，但是他当总统，他首先应当维护国家利益啊。可是他怎么维护国家利益呢？当曼德拉被南非人民一致推举，被全世界把他鼓吹，说他是一个民族英雄的时候，曼德拉他上台了，他当总统了。他当总统干什么？首先是打击白人，他没有想过是白人创造了这个国家的历史，是白人创造了这个国家的繁荣，也是白人促成了他曼德拉成为了诺贝尔奖，成为了一个民族英雄。但是呢，他上台以后，他首先打击白人，所有白人优先限制黑人准入的就业政策，当然肯定是全部废除。这个就是说去除种族化。那么黑人白人平等，这是我们大家都追求的。但是在黑人白人平等情况下，你不可能说黑人优先打击白人，把白人排挤掉，一排挤以后就变成了南非的制造业出逃。南非的制造业出逃以后，那么最终受打击的是谁呢？也就是大量的黑人，他的失业率就全部出来了，也就是失业率居高不下。然后曼德拉就要求，不仅仅是私人企业，你们要雇佣黑人，政府的所有部门，包括政府机关、学校、医院、军队、警察，都要大量的雇佣黑人。而这个雇佣黑人没有标准，只要是黑人就可以，而且黑人要优先。在这种情况下，一大批根本没有知识、没有文化，甚至很多流氓、文盲的人都被充斥到政府机关、学校、军队、医院、警察。到了这些部门以后，然后这些人就开始胡作非为了。以前很多白人的行业，尤其是律师啊、证券业啊、金融业啊、保险业啊，这种要求门槛比较高的知识文化要求这个门槛比较高的这种行业，必须要有许可证的。但是曼德拉来以后把它全部取消，什么人都可以去，什么人都可以去以后，就变成了这些专业部门，他们的这个标准就没有标准了，也就变成了会计师啊、医师啊、保险师啊、金融核算师啊，什么人都来做，什么人都来做以后，最终就是毁掉了南非这个市场嘛。本来南非的医疗水平是非常好的嘛，世界上第一例心脏移植手术就是在南非诞生的。但是自从他开放了这个医师业，开放了保险业，什么人都可以当医生以后，整个南非的这个医疗水平就大大的下降。南非本来是非洲这个工业化程度最高的国家，但是大量的制造业出逃以后，因为你们打击人家白人嘛，白人的制造业就不敢在你南非待了嘛，人家就通通出逃了嘛，出逃以后就带来南非的制造业大幅度的下降。然后曼德拉上台以后，又为了他的所谓政治正确，他去搞环保。那南非这种国家，他已经把环保搞得跟欧洲已经差不多的水平，他搞环保能搞什么呢？搞环保就是去工业化哇，去工业化就是放弃制造业哇。那么制造业没有以后，不都是大量的下岗工人吗？曼德拉他是不考虑这些工人下岗不下岗的，他也不顾及你们的所谓就业率。等到制造业纷纷远走高飞，移居到澳大利亚、新西兰，移居到东南亚以后，昔日引以为傲的辉煌早就不存在了。也就是说，南非企业家上百年的积累，一夜之间就灰飞烟灭。那么
工业制造业垮掉了，还有一个金融业呢。因为金融业曾经也是南非引以为傲的一个产业啊。南非是以工业和金融业立国的国家，开普敦曾经是非洲最大的金融中心啊。但是曼德拉他毁掉了南非的工业以后，又对金融业下手了。斐森国际的所有的南非的证券行业今天已经基本垮掉，大部分的证券市场已经移居到澳大利亚，加上南非的大量的警察，对引进的这些警察根本就没有经过警校学习，没有基础的警察训练，所以说这些警察个人的素质很低，遇到各种恶性案件基本上是一筹莫展。周边国家大量的移民又不断的涌入，南非的社会治安可以讲是全世界最差的，也就是全世界最多的强奸案、抢劫案、凶杀案都爆发在南非。因此当南非出现严重的社会治安状况的时候，有西方的记者就曾经采访问过曼德拉，就说你打算怎么处理滞留在南非的那么多非法移民呢？曼德拉不加思索就说，人生而追求自由，自由的国家是不会不欢迎那些追求自由的人们的。所以说呢，曼德拉这么一句话，前南非政府死都没有松口的不允许非法移民到他们国家的，现在一下子所有全非洲其他国家的非法移民全到了南非。到了南非以后，那么南非就成了现在这个样子。这跟拜登要把1100万移民要移到美国来，你看看有什么区别？也就是拜登搞的政策就是像曼德拉当年把乱七八糟非洲其他国家人全部引入到南非以后，最终南非就成非洲最发达的国家，现在沦落到跟波茨瓦纳、莫桑比克跟索马里这样一样的这种非洲国家了。因此南非到了2017年，南非的主权评级已经跌到了全世界最低一档。20年前南非是世界发达国家，是文明发达国家，当时是金砖5国之一。现在呢已经沦落到世界上最贫穷的国家，现在已经跟叙利亚跟北朝鲜是一样的了。曼德拉他身为南非总统，他已经远远不是那个关在监狱里面的囚犯了。作为一个囚犯，你可以玩高尚，可以玩政治正确，但是作为一个国家的总统，你必须把国家的利益放在第一位啊。但是曼德拉他把国家利益放在第一位，最终就是把国家从一个富裕发达的非洲最强大的国家变成了非洲最垃圾的国家。这就是南非的变化，也不过是10-20年之间，最多也就是20年。那么拜登现在领导的这个民主党政府，如果是开启向南非路线，那我觉得美国的垮塌也就是几十年之间哇。因此呢，在这个时候我们一定要认识到，美国的民主制度的破坏啊，它绝不简简单单让你认为到是4年一届换一个总统，而是美国现在民主制度受到颠覆。在这种情况下，美国如果保不住它的民主制度，你觉得全世界还有哪个国家能保障它的民主制度呢？当然我多次强调过，美国和任何一个国家都不一样，美国有现成的民主制度，有200多年历经考验的民主制度在支撑，民主制度有自我疗伤的能力。那么最终呢，就是美国人民，尤其是有7500万支持川普总统的这些人民，他们绝对不会允许这个国家向南非滑坡，向委内瑞拉滑坡，他们会捍卫自己的自由。再说呢，拜登呢和拜登领导的民主党呢，虽然他们有很多这种思维，但是不代表民主党内的人都愿意美国变成南非的，他们还是希望美国能依然保持全球最强大的国家。但是保持最强大的国家，首先是制度强大，如果制度垮了，什么强大都不在了。美国的所谓政治、军事、文化、教育，它一切的强大都是因为美国制度首先是伟大的。如果制度垮了，那么所有其他的都不复存在了。因此对于我们很多像我建明这样不远万里来到美国追求自由的人，都是希望美国的制度继续保持美国的制度的优良。当美国这个民主制度、民主灯塔继续照耀的时候，美国是不可能不战胜他自己现在存在的一部分的身上的顽疾，然后呢消除他身上的这些伤痛以后，美国再次迎来他曾经有过的辉煌。好，今天的节目就跟大家做到这里，谢谢大家。